今天啊，带着小二毛来赶海，可把他高兴坏了。你看他嘚瑟了，走吧，赶海去。发现了个好奇怪的东西啊，这是个小沙蟹在筑巢。哈，这是大海里的高级工程师啊，太厉害了。这儿有货，我去，哈，喷水了。这是个大毛憨子呀，哇，这舌头是真的红啊，跑不掉了吗？呵呵，来吧，收了啊。这个小鱼搁浅了啊，这是一条小梭鱼啊，这种鱼在海边还是很常见的。走吧你，刚才我还在想猫眼螺呢，这是想什么来什么。收了啊，还是挺肥的。这个鲍鱼吸得有点紧哟，哦呦，我的天，我去，送给隔壁老王吧。这也没藏好呀，这儿有个小梭子蟹啊，你看它还不老实呢。这个小家伙藏得好啊，不过还是被我发现了。小海螺一只，你看它的肉啊，这应该是个海螺壳吧。哇，好漂亮，带回家做个装饰品还是挺不错的。这怎么还打起来了呢？一只八哥紧紧地吸住了一只海金蝉呀。